听说这山满地都是精品蘑菇，刚有人捡了一大桶，刚下山。走，让我也来找找。上货，全是精品蝗虫菌，你看呀，多不多？这边还有，哇！先捡这些，漂不漂亮？太哇塞了吧！好新鲜，好嫩啊！哦哟，这还有一朵。你们吃过蝗虫菌吗？非常美味呀！毛的杠，瞬间上货4朵。这2朵漂亮啊！哇！哦哟，过瘾！哇塞，好漂亮！10分钟左右，这么多。你看他们捡的多不多？2个老奶奶，哇，一桶啊！好漂亮！哎呀，我也来找，太爽了！这里有看见了吗？哇，这质量真的好好呀！这也是，真的是好漂亮一朵。香啊，实在是香。下面有一朵，这里有看见了吗？肥呀！这是什么菌子？看斑斑，带斑！真正的满地都是，一抓一大把，一抓一大把，又是漂亮的。你看嘛，这也是，哇！好粗，漂不漂亮吧？爽！这种最好的，嘎嘣脆呀，完美货。太漂亮了，麻子菇掐不得，会闹死。哇，这里一大窝呀！你看呀，到底几朵呀？快出来捡蘑菇了喂！蝗虫菌正在爆发，这4朵长在一起，漂亮漂亮。这蝗虫菌炒腊肉真是一绝。其实怎么做都好掐。对。这里有蝗虫菌，看见了吗？1朵。2朵，3朵，这天气真的是热，搞满一筐就收工。
捡太多，怕中暑啊！好热呀！又一窝，几朵？3朵。好了好了，1小时左右，捡了满满一大筐，爆筐了爆筐了！不捡了，满满一筐，全是精品，真是又香又漂亮。下山。